你后退，后退，后退！你看，要不然我只能拍你一个大脸。要玩什么？玩什么？啊？能不能像个男生啊？叫就叫，声音大一点。你说说你们，我洗个脸非要在洗衣机上趴着啊？啊？爷爷，爷爷，爷爷。你是哥哥，你没玩过呀啊，比弟弟还贪玩。咬坏了，把你牙齿磕坏了啊，牙齿磕坏了，牙齿磕坏了啊，牙齿磕坏了，牙齿给你磕坏了。那啥好东西来抢，啥都来抢。哎，指甲指甲指甲刮住了。爷爷，你怎么不玩啊？嗯嗯嗯，你的小鼻子，小鼻子。嗯，看，这样看起来月月比小绵羊胖。小绵羊，看你都胖的。啊，月月胖，月月胖，月月比小绵羊胖。我洗脸了，洗脸了，明天周末在家好好陪你们啊。你眼睛睁大点，睁大点。干什么嘛，这有什么好玩的嘛，牙齿给你磕坏了。牙齿给你磕坏了。我在哪儿你们就在哪儿。洗个脸也在洗衣机上面守着我。爷爷，今天晚上早点睡啊。